Adele 的创作，然后这首歌叫做《妈妈的眼睛》。那其实上一次，第一次双木林表演的时候，也有选这首歌，然后那时候也是想要唱给我的麻木听。哦，麻木就是阿嬷的意思。然后那时候唱的时候，他还在很努力的呼吸，很努力的为我们争取很多道别的时间。那这次想要再唱一次这首歌，也是想要唱给我的麻木。然后他在年初的时候离开了我们，但是他很体贴，他等到过年之后才没有继续努力呼吸。然后最近其实身边也有很多伊那辈的或是麻木辈的长辈们离去，对，大家要好好珍惜身边爱的人哦。那这首歌《妈妈的眼睛》。
谢。你掉眼泪了？没有。好，我先喝一下，你口渴。对，刚刚那时候唱给麻木听，我的麻木到现在都还没有来看我，结果他先梦到了，怎么能够？